我看起来是不是很好吃的样子啊？不对，杨梅不是食物。你知道我这辈子最讨厌吃的羊肉了，我只要一闻到羊膻味就想吐。你真是一只好狼。那还用说？这个小家伙睡觉的样子真的好可爱哦。有只羊跟狼竟然手牵着手一起，很亲密的样子。啊！羊跟狼手牵手，怎么可能？你没看错吧？狼应该不吃草吧？这个嘛，叫你们出去啦！感觉上好像我跟我的午餐一起快快乐乐的去吃午餐。讲错话了。我忽然有一种感觉，世界这么大，认识你真好。其实只要能跟你在一起就好。我的感觉跟你一样哎。哎呀哎呀哎呀！哎呀哎呀！啊我操！哎呀我要走，真棒！快乐是什么？他在笑。他一直叫的嗓子都哑了。你看狗狗进去了，就很着急。我跟他在一起的时候，你真的让我觉得好开心。你不要过来啊！这是什么东西啊？